是早上4:30，我们今天呢要去日本，我要去拍摄 MV， 然后顺便完成我的企划带给我的任务。哦，好困。对，You know just what you do, you do to me. Play my emotions like a pair of puppet strings. Did it ever occur to you, my heart's more than a tool? 现在是5:40，然后我们6点要出发。Send message after message, forward, my girl. 我听话了，今天计划加的非常顺利。What about all the things you used to say to me? This ain't the way it's supposed to be. And you know I wouldn't do that to you. You know I wouldn't treat you that way. No, I've been looking for you.听妈妈，我们今天历经了一波三折，对不对？你妈妈，我现在在拍 vlog 哦，我现在在录 vlog 哦。你妈妈现在不想讲话，对，只是走三折，对，反正今天经历了非常多的，遇到了非常难多难题，然后还好现在大家都顺利进来了。对，等一下就要搭飞机，对，真的是非常还好，一切顺利，尽力行。虽然说可能不是非常顺的顺利。我们现在已经上飞机了，对，终于要起飞了。我们现在已经到日本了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去饭店。打扰了。非常非常小的可爱的房间，而且只有一个枕头。天，对。你们介意出现在我的 vlog 吗？我们等了很久，终于快等到我们了。然后听说这一家店非常有名。これは相当です跳得有点快，对，因为中间发生了一些事情，对，然后呢，现在的进度就是，于妈妈明天要，于妈妈受伤了，所以她明天要先
飞回台湾，然后对，我就继续留在日本完成拍摄。那还好，于妈妈就是受伤，但是刚去医院就是没有大碍这个样子。被你开的，明天会有一个任务需要我去挑战，那这边就先不跟大家破梗。不对，这个影片出来的时候，你们应该都已经知道什么任务了。对，反正呢，我要去日本的街头当街头艺人，自弹自唱。其实我本来有点紧张，但是就是事情发展到现在这个样子，我已经觉得就是去好好的把它唱好，然后好好的拍摄。希望接下来五天的日本行一切都顺利。那明天见。我们现在在吃早餐，现在是早上八点快半。然后我们到饭店的 buffet 吃早餐，对，这是长泡饭，然后对，看起来很好吃。早餐。有护法吗？有。那我感觉我穿这个，对，蛮干净的。那我们在这里面刚刚跟韩飞那个讲话，就会录进去，他在剪接的时候就会听到。韩飞加油啊，一个人。为什么？不知道啊，就跟他讲讲话。
好きです。大好き。あ、ありがとう。好きだ。応援お願いします。一生応援します。好きですか？大好きです。大好きです。俺の方が好きです。对对对对，唱歌很好听。对，他很好听，他快发专辑了，支持一下。可以可以。他说你唱歌很好听。我说你可爱，可爱。这个卡哇伊，他说你很可爱。台湾可爱。他说你很可爱。好开心哦！哦，有点，有点，可爱，可爱的笑。三，来た。やった！やった！OK, Steaky? Center. 七位站中间，站中间。开心。欸，不是看我啦。我在扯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谢谢，好温暖哦！好温暖哦！收到粉丝礼物哎，韩飞，这里这里，很感动，今天真的很感动。我没有，我真的其实真的没有想到有人会停下来，然后听我把整个表演唱完。对，而且很多人，大家还拍手呢。真的，真的非常感动。一开始吧很紧张，但后来就是我真的很谢谢那四个日本男生。就是、嗯。这四个对不对？真的，真的就是他们真的让我就是没有一开始很紧张，然后到后来就越来越有在那个氛围里面，就是真的好像是沉浸在表演里面的感觉。很棒，很棒。怎么一点？怎么一点？终于直播完了，真的很适合做 vlog， 对不对？我现在已经在下北泽直播完了，但其实呢，原本是有要直播三首歌，然后因为第一次直播就有点断掉了，所以第二首跟第三首没有听到。然后因为现场就是有四个日本男生，就是从开始在前彩排的时候就在开始听了，我就觉得一直唱重复的，一直要重复再唱三首，好像有点不好意思，有点尴尬，所以后来就再重新开了一次直播，但是只有唱两首，就是对，就唱 Loving You 跟 First Love。今天真的很感动，有人愿意停下来听我唱歌。飞在掉了。
You know just what you do to me. Play my emotions like a pair of puppet strings.